大家有没有想过，流浪猫也会报恩吗？今天这个故事可能会颠覆你的认知。张大爷以前啊，最烦小区里那只三花流浪猫了。每天早上他买的鲜鱼，准备那猫偷一块，追都追不上。张大爷每次都气得直跺脚。可上周的一场暴雨，却让张大爷对这只猫彻底改观了。那天，张大爷急着去公园下棋，忘了关阳台窗户。回来时，他心想晒的被褥肯定湿透了，心里直犯嘀咕。可推开门一看，嘿，三花猫正蹲在阳台门口，用身子挡着飘进来的雨，被褥干干爽爽的，一点都没湿。张大爷愣住了，原来这猫偷鱼是记着他的好呢，雨天还来报恩了。从那以后，张大爷对三花猫的态度大变，每次下楼都特意准备些食物。三花猫也似乎更懂事了，经常安静地陪在张大爷身边。你看，这流浪猫报起恩来也是毫不含糊的。人与动物之间的温情与感恩，有时候就是这么简单又纯粹。在这个快节奏的世界里，让我们不忘初心，珍惜身边的每一份温暖与善意吧。